高虹安，好，高虹安因为涉贪案被判了7年以上的重刑。那向来不太谈内心话的柯文哲也非常罕见的侃侃而谈，讲了很多他心里的话。那甚至呢，不小心脱口而出，坦诚图利吗？好，让这个随扈真的是吓出一身冷汗。首先，这个高虹安的部分哦，涉贪一审。好，虽然还在一审，但是一审就重判了7年4个月，所以目前呢，按照规定就是停职停薪的状态，连半薪都不给了，并且高虹安是自动退出民众党，那为的当然是不让柯文哲两难啦，所以呢，退出民众党是高虹安自愿的，但是柯文哲显然还是对过去的这名爱徒还是为他打抱不平。目前只是一审有罪，并不是100%被判定有罪。很多人主张三审定验之前就是无罪推断。那高虹安他现在是被停薪的状态，但是他还是具有公务员的身份哦，他只是停职，所以呢，高虹安其实他也没有办法做这个兼差来赚外快，所以他等于是现在零收入，那可能接下来还要花很多钱来雇律师打官司。阿伯说呢，恐怕要接济高虹安过日子了。那高虹安出事之后，这个柯文哲也在脸书发表了一篇文章，那他也透露说，其实一开始幕僚写的字是用遗憾两个字，但是柯文哲自己改成难过两个字哈。大家也觉得以柯文哲的性格啊，要他表露出这么深刻的感情，好像真的是很罕见的一个情况。那甚至呢，柯文哲说虹安是一个时代的悲剧，被牺牲掉的人。那高虹安当然后续有很多的议题，就值得民众党来好好的做检讨，包含了这个公积金的制度、办公室的记账方式柯文哲要求1个月之内提出检讨的方式。那另外呢，我们也发现到了高虹安他现在被停职，代理市长才上任第4天，立刻就有这个高层异动的消息传出，都发处长翁义芳是因为健康因素自动请辞，但是呢，这也已经是高虹安上任以来第8位异动的局处首长或者幕僚，感觉起来在高虹安底下做事，这个流动率好像还蛮高的哦。那柯文哲的部分呢，他其实自己应该要苦恼的事也很多啦，包含还没有解决的金华城案，现在呢被拿来和新竹县长杨文科的涉贪案拿来做对比，结果柯文哲听了很火大，他说目前又没有人查到有相关的金流，甚至说他一拖拉股下面的人每个人都抓去跟议员对答，大家一定都是可以答得出来了，绝对是这个坦荡荡的。那金华城如果要办，你们告诉我到底哪个地方不合法，外面的人说我图利，对啦，就是图利啦，哪个地方不合格。好，这个柯文哲此话一出哦，这个大家真的吓傻了，尤其他的幕僚赶快出来帮柯文哲澄清。民众党发言人吴怡萱说，柯文哲指的图利是帮台北市民图利，好，合法范围之下协助台北市政顺利推动，为的就是让市民得利，绝对不是帮阿伯自己图利这样的意思。另外呢，针对的这个赖清德上任之后，柯文哲又有了一个最新的比喻，因为呢，赖清德今天呢，感觉赖清德在两岸的议题还真的是说法变来变去的，一下很强硬，但是现在又跟你说愿意和中国来进行交流，降低冲突，以对话来取代对抗。好，柯文哲是怎么评价赖清德的呢？柯文哲说，独裁者最大的特色就是非常爱国，像当年希特勒就是如此。他觉得赖清德也有希特勒的这种倾向哦，甚至还调侃再留个小胡子就越来越像了。好，我们来关心到现在政坛之间好像又有了一些话题哦。民进党新北市议员卓冠廷他就加码爆料说，去年其实柯文哲和高虹安是有进行2个人的密会。那柯文哲今天中午就在被记者追问到相关的细节，忍不住大动肝火。而民众党立委张其凯也为高虹安抱屈，因为现在高虹安是被停职停薪的状态。他说，根据地方制度法，高虹安涉案并不在市长任内，所以表达支持高虹安向行政法院、内政部这样的处分一定要提出抗议，因为是有违宪之嫌。
民进党在12月20号一定会有动作，那会建议高虹安先辞职吗？主管顶案民事败诉，谢谢。地方制度法的第78条有关于市长这个停职的规定，里面是明定哦。是市长在他的任内有涉贪一审判决有罪之后才能够停止，可是高虹安的事情明明就是他在立法委员助理会的事情啊，所以乃建国请电哥到蔡德。另外，依照宪法第15条的规定，人民这个公诉权是应该受到保障的，所以内政部一方面是不是违反了地方制度法也违宪了呢？我们强烈的支持高虹安提起行政的向行政法院提起。暂停处分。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，其实是气色好，肌肤保湿做得好，气色自然漂亮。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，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，类似于玻尿酸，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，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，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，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、好气色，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。